朋友们大家好，欢迎你们来到广州有望生物科技有限公司的希望控油洗发水发布会现场。我们分为八大主题来讲解我们这款产品。我们产品的特点分为五大特点，第一个呢是控油效果，高效去除头皮油脂，持久保持清爽，洁净配方，温和的配方，不伤发质，深层滋养，蕴含丰富的营养，滋润秀发，长效清爽，持久保持头发的清爽舒适。采取了天然成分 SLES 一个阴离子表面活性剂， CAPB 温和不刺激叶油酰胺丙基甜菜碱温和的表面活性剂，叶油酰胺 DEA 增稠剂，聚苷油杠10。接下来就是我们这款产品的注意事项，避免接触眼睛，如果有不慎入眼，用清水冲洗干净。产品适用对象，油性头发呢容易出油，有头皮屑的人群也可以使用，喜欢清爽感，头发清爽舒适的人群都是非常适合我们这一款控油蓬松洗发水的。我们通过视频来了解我们这个产品。好，接下来请大家看我们的视频。我们的产品是支持在商超、4S 以及互联网渠道销售的。我们正在招募全国各地的超市、商场、零售终端合作，天然的洗护产品为初衷，致力于为用户提供健康优质的好产品为目标，持续的创新，不断的提高我们产品的品质和护理效果。我统一零售价29.9元一瓶。这个产品呢我就已经介绍完了，谢谢大家。